很多这种关于人的互偶、木偶或还是互偶之类的。我个人并不是太喜欢这种假人的感觉，让我觉得有点不舒服。看看有没有其他的东西呢？里面呢，唯一没有让我吓到的就是这台琴。这是一个小型的游乐场，我觉得超屌的，超猛。然后都是那种以前啊可以投钱玩的玩具，也不玩具啊，就是机器这样。有些看起来是有点可怕，就是这是不知道怎么打开耶，可以开吗？它锁起来了。假球场 ，Play Baseball， 酷哈！这个呢就有点可怕了，我最怕看到这种假人。这种假人呢，我就想到可怕片，而且还有 laughing 哦，你能想象如果他真的笑出声音来会怎样？惊死人！这都是早期美国的那种游戏机。一直打架的机器 Fighter 1982哦 Yes Fighter Oh my god, that's hard。 又有一台，这是琴吗？你可以用这个选一首歌耶，它就是那种，你看，就是你投钱进去啊，他就帮你自动 play the songs， 可是他只有八首歌，所以呀， yeah， 所以这是以前的点唱机的意思。Pretty good。可怕的人，可怕的人。